咔嘣嘣。嗨，大家好，这里是妮可。今天的视频内容呢，是要来跟大家分享我2018年上半年的贵价爱用品。我在我的爱用品里面精选出来了一些，我觉得它就是值得这个价钱，也就是大家留言的它凭什么贵的这一些产品。所以有一些我也是经常用，但是我没有找到它有什么特别值得这个价钱的特点的话，我就把它删除掉了。本来我今天是想着我要分享那些贵价的爱用品嘛，然后我就要打扮的比较那个华丽一点点，然后就自己给自己烫了一个卷发。但是我烫了这个卷发之后呢，我发现我这一边的头发它非常容易掉下来，它就会影响我说话的发挥。那如果你对这一期的视频内容感兴趣的话，就请继续往下看吧，不要忘记多给我一些弹幕、硬币、收藏还有分享。首先我们从妆前乳开始好了。我2018年上半年其实用的最多的妆前乳呢，是这个 YSL 的黑丝缎妆前乳，但是我今天呢要推荐的不是它这款呢。虽然我在2018年上半年没有最多的去用到它，因为我是前两个月才入的，但是这两个月我就非常非常喜欢用它，我觉得是黑丝缎的升级版，那就是这个 Kevin O'Conn KA 家的这个妆前乳。首先它这个瓶口的设计我就很喜欢，它是这样子按压，然后中间有个小孔，它就会这样出来，会比较卫生一点。它的质地呢比稍微有一点点粘稠感的乳液状，它非常好推开，推开完之后呢，你可以感觉到你的皮肤上很光滑。那我之所以说它是 YSL 的这个的升级版呢，就是因为它们两个我觉得它的保湿力度是差不多的，但是它呢那个平滑皮肤纹理的效果比黑丝缎的要更加明显。如果你的皮肤呢是像我一样，其实状态不太好的时候还是挺多那些纹路感，然后也有一些小颗粒的感觉的话，我觉得用它呢就可以很好的去稍微平复一下。当然它不会像那种反恐精英啊那种完全磨平是不可能，像我的话法令纹的这个地方呢是很容易卡粉的，那我就很喜欢用它再多挤一点点，然后专门涂在法令纹的这个地方。那后续上粉底的过程中呢，即使时间久了，法令纹的这个地方呢就是卡粉的情况会有明显的缓解。用在我的脸上，我有用它跟我不同的粉底液搭配过，从来就没有出现过打架的情况，所以我觉得它真的很优秀。定妆产品的部分呢，我2018年有两个都非常非常喜欢用，然后这两个产品呢是完全可以针对不同的肤质的。首先我来说第一个，就是这个 Hourglass 的这一个，它其实原本的设计呢并不是作为散粉的，它原本是一个高光，但是我去香港 Hourglass 专柜那里呢，我发现他们的 BA 就是喜欢把这个用作他们的散粉，他们就给我摸了这个东西。这个呢其实它作为高光的话呢没有什么颜色，只有一点点珠光在里面，但是如果把它用作散粉的话，哇，那个效果真的是我追求了很久的。比如说我刚刚用了 HR 的这个粉底液，哇，那个妆效超级漂亮，那个光泽也特别特别的美，然后我用很多的其他的散粉一上， Oh my god， 那个妆效瞬间就没有了，然后感觉脸上盖了一层厚厚的粉，然后看起来妆效也很重。这个时候呢我就觉得我到底买一个妆效这么漂亮的粉底来干嘛，反正它都是会被散粉遮住的，因为它本身的设计呢就不是把它设计成为一款定妆散粉的，所以它在你的脸上呢只会把你的底妆变得稍微偏哑光一丢丢，觉得是基本上不会破坏你原本那个粉底的质感的。我觉得它唯一的一个缺点呢就是定妆力并没有很强，适合像我这种本来就不怎么容易脱妆的干皮，如果是混油皮的话呢，或者是偏油的皮肤的话呢，就用我接下来说的这个一大饼。我在那个去追星的那期的视频里面我用的就是它。为什么追星的时候要用它呢？因为就是它的定妆能力非常非常的强，然后呢这个四号色呢它已经说是有一点珠光的了，但是在我的脸上呢依然是几乎把我的底妆变成全哑光的程度，但是它的那种全哑光呢并不会让你的妆感显得很厚。作为一个定妆力这么强的产品，粉质非常的轻盈薄透，所以上脸了之后呢你的皮肤只会显得有点像那种毛茸茸的水蜜桃的感觉。很多这种定妆力很强的散粉在我们干皮脸上我就会觉得它很干，但是一大饼呢它在我的脸上呢我一点都不会觉得它干，它只是把我的底妆变成了哑光。觉得这个粉饼呢它出色就出色在于它适合干皮用，干皮不会觉得它干，然后油皮呢也会觉得它的定妆能力很强。毫无疑问我2018年上半年用的最多的眼影盘就是 Urban Decay 的这一盘 Heat。 那这个眼影盘呢在它刚出的时候就特别火，很多博主都做过它的试色啊或眼影教程，然后有描述过它显色度好很好啊，粉质多细腻。那在这里呢我就不多说这些，我想从我自己
很喜欢它的一个角度来说，首先呢，我就是觉得设计这盘眼影配色的那个设计师非常非常的用心，它并不是只是把一些很热门的红棕色然后把它丢在一起然后就出来一个盘子。说实话，我有见过很多那些平价一点点的红棕盘，它就是一眼看上去哇红棕色好好看了，但实际上你用到眼睛上你会发现不怎么实用。那它实用的点在于呢，它不光有红棕色，它是把很热门的土橘色也放了进去，可以画出一个棕红的眼影，你也画出一个土橘色的眼影，还可以画出一个土橘色与棕红色混合的眼影。前面这四个颜色一般都是直接被大家忽视掉，大家肯定都是看从这里后面的这一排哇觉得很好看，但实际上前面的这几个颜色特别是这两个偏棕的颜色用作单色眼影它也是很好看的，用来做打底呢也很合适。我在去日本的时候呢，我基本上每一天都是在用这个眼影盘，我画过浓一点的，然后像穿和服的那一天我就是画的比较像古装然后清淡一点点的那个眼妆也是用它画的，出差或者追星去旅游的话，我就算它这么大一盘它很重我还是不舍得把它扔在家里，我每一次我都有带上它。接下来的这一盘眼影呢，我要给大家推荐我心目中我觉得我目前用过最漂亮的大地色系眼影，就是这个我为什么会买它，大家看一下这四个颜色看起来是不是就很没有购买欲，但是我为什么会买它呢，是因为那时候跟某 APP 合作，然后呢他就让我在他们那里免费选几个产品，然后我就想说我要买一个 Nunaso 的眼影，结果就是最热门那几个都缺货了，它只剩下这个，然后我就想说好吧，勉为其难入的你吧，我就靠技术让你显得好看，我当时是真的是这样想的。结果买了回来之后上眼惊为天人，特别是这个颜色，这个眼影盘我真的非常非常非常的喜欢，所以我现在有点激动。这个颜色这一块我在想我要怎么描述它的时候呢，我是这样想的文案，虽然有点夸张但是是我内心真实的感受。大家很喜欢 Tom Ford 的那个闪吧， Tom Ford 的那个闪呢感觉就是你拿着一个望远镜对着天空看到那些繁星就很大一颗颗很明显很亮的感觉，那这个呢就像你不用望远镜就用肉眼去看那个星空，繁星点点就有很多密密麻麻的，但是它闪得非常的温柔的那种感觉。现在呢拉近距离给大家看一下，我今天的这个眼影呢很简单，就只用了这个颜色以及就是下面的这三格里面最浅的这一格加深了一下眼尾，用这个呢是用来大范围的打底。那因为本身大地色系呢就很日常，在日常里面画也不会觉得很夸张，那如果你是去一些隆重的场合的话呢，因为它有这个珠光在这边也不会觉得你太朴素。如果说刚刚这盘 HIT 这盘呢你要画的漂亮确实还是需要那么一点技巧的，那这一盘呢我就是觉得不需要什么技巧也可以画得很好看。大家不要看它下面的这几个颜色非常的浓郁，但其实很好晕开，它的晕染力特别强，随便用一个刷子稍微倒腾一下呢它就可以晕染得非常自然。眼线液笔 Dust Shop 的这个，其实这个没有超过200块，就180吧，但是它对于一个眼线笔来说确实很贵了。2017年的全年爱用品就已经有它了，那我到今年我也一直是在用它，最主要的就是它真的是在你的眼睛上面雷打不动，出水很流畅啊，很纤细啊，手感比较好啊，这些普通眼线液笔有的优点它也都有。其实上半年最爱用的高光呢是 CPB 的这一款，因为我是从1月份还是2月份的时候就已经买了它，然后就一直用了好多个月嘛，它是很好用了，但是它因为价格很贵啊，我就觉得这个价格你就是应该有这个质量。那我今天要给大家推荐呢就是我近两个月份很喜欢用的，然后好像在我视频里面没有出现过的这个 Hourglass 的高光条。因为它的这个高光呢它是膏体状，所以它出来的那个高光感呢在脸上呢就是那种水光肌的感觉，就像你去打了水光针的那一种。很多比如说像 CPB 的这种，虽然它的粉质是很细腻的，但是刷在你脸上你近距离看你还是能够感受到它是那个粉质的感觉。那它呢因为是膏体可以把它拍进你的皮肤，就显得它
它跟你的皮肤完全融为一体，没有粉感，所以透出来的那个光泽呢就特别像水光。那其实高光条啊、高光棒这种东西呢，要做到我刚刚想说的那种水光呢也不是那么难，也有一些其他比它便宜的产品可以做得到。推荐它的原因呢是因为它的这个光，这个水光的感觉可以持续的时间非常的长。雅诗兰黛的这个白金粉底液，其实我不是很能理解为什么这个白金的粉底液是最近这几个月或者说最近这半年才开始多人喜欢。这个粉底液是从我刚刚开始做美妆博主的时候，我已经就是在微博有推荐过，只是因为我那时候粉丝只有一丢丢，没有什么影响力，所以我推荐了可能也只有几个人看见或者种草了吧。那这款粉底呢，它的粉质是真的非常非常细腻的那种，很柔顺很柔滑在你的脸上，而且因为它的粉质细腻，所以它可以更好的修饰你的皮肤纹理啊，还有你的毛孔，它整个出来的妆效呢就会显得你的皮肤比较光滑，可以说夸张一点就是有点自带柔光效果。同时就是它滋润力强，而且遮瑕力足够。很多的这种贵价粉底呢，它之所以贵，肯定是里面添加了一些什么精华成分在里面，让它很滋润，所以大部分都是针对干性皮肤的。但是因为干性的皮肤呢，比较大的部分是不那么容易长痘痘的，不少的贵价的粉底呢是忽略了遮瑕力这方面。我在卸妆的时候，大家也可以看到，虽然我的皮肤老是大家说很好，但是还是能够看到有一些，特别是我过完敏之后，我这些地方那些小红点啊，所以我就很希望我的粉底通过一层或两层就可以把它遮掉。那雅诗兰黛的这个呢，它就是既滋润然后又有遮瑕力。就接下来讲的这个产品呢，是我今天要讲的所有产品里面价格最高的，那就是这个法尔曼冰凌的粉底液。那我之前是做过一期它的八小时的实测，当时觉得这个产品它好像不值得这么贵，主要是因为它的妆效很自然，但是没有到那种给我一种很惊艳，它就是那种自然挂的粉底妆效，然后遮瑕力吧也就是中等左右。那它后来之所以能成为我的爱用品呢，是因为到了12月末的时候呢，我就去首尔看演唱会嘛，然后那时候的首尔很冷很冷，然后天气也非常的干燥，我就想说如果我只带一个 Gucci 的话，我很担心它的那个滋润力就是顶不住这么干燥的天气，所以呢我就把这一瓶也带去了，然后我去看演唱会的时候呢就用了这瓶粉底液，滋润力完全就是可以抵抗那种干燥的天气，而且它是属于那种越液越美丽型，特别是脸颊的这一块，它经过了一段时间，它跟皮肤更好的融合了在一起之后呢，它就像是原本你自己的皮肤一样，就长在你脸上的那种粉底。当然这都不是最吸引我的点，我觉得1500块钱的粉底能够变成长在我脸上的粉底也是正常的嘛，1500哎。但是后来呢，过了那个严寒的天气之后呢，到了广州现在不是已经特别热了吧，我们从4、5月份就开始热了，我4、5月份的时候也在用这瓶粉底，按道理来讲它这么滋润应该在我的脸上呢是那种感觉很有负担，在这么炎热的天气里感觉它很黏啊，太过油腻啊。我以前呢是一直在想说真的有一款粉底是适合干皮，在冬天的时候也能用，在夏天的时候也能用的吗？我当时有粉丝有问过我这个问题，我说挺难的，反正我目前没有遇到过，但是我现在就遇到了，就是冰凌的这款粉底，它的滋润力根本不会造成你的皮肤就是泛油啊出油的情况，在冬天用的时候呢，它又能够给到你足够的滋润力。耐用性实用性的来说呢，我是觉得它比卢丹氏的那一款啊，或者说 La Prairie 的那个呢都要更加的出色。卢丹氏的那个呢太滋润了，只能在冬天用，在夏天用你会觉得它有点油腻有点闷。好，那最后呢就是要给大家试色唇膏啦。我今天要给大家推荐的呢是我上半年最常用到的三根口红。首先呢就是第一根，我稍微补一下，刚刚我喝了水，其实这个颜色呢有一点故事。我本来就是拥有这根口红的，但是在黑管里面其实857好像没有740那些这么出名嘛，然后我也是一直把它比较忽视。结果呢我后来就是因为我的小 idol 呢，他在签售会上面呢有一个粉丝问他，就涂了好几个口红的颜色问他说你喜欢哪一个，他就勾了857，然后呢我就拿出来了重新用了一下，会发现这个颜色真的还挺好看的，非常显气色，而且这个颜色还蛮百搭的。虽然我觉得他那个选项真的就是瞎选的，就是
看起来都一样，随便勾一个吧。但是还是让我发现了这个我在那个黑管里面的一个遗珠。另外一根爱用的是 Tom Ford 的这个小小的白管25号，但不是我现在手上的这个，那个因为我真的很喜欢用，然后我把它带到了我的工作室，结果忘记带回来了，所以现在不在我的手上。但是我上一期的那个评价爱用品的那期视频里面，我擦的就是 Tom Ford 的那一根25号的口红。那根口红呢，我在上半年拍的视频里面有很多支视频都是用的那个色号，每一次我用那个色号都一定会有人问，哎，口红很漂亮，是哪一个色号？那我会把我会补拍一个手臂上的四色，然后把之前的那一个视频的那个口红的图片调给大家看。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我觉得我今天真的有努力的把这些产品，就是他们为什么贵，希望大家能够 get 到这些每一个产品他们的特点。希望你可以喜欢这些视频内容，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啦，拜拜。